大家好，我是 Wano。 超人 Toliga 劇場版在最近終於公開了，那個名字叫劇場版超人 Toliga Episode Z， 監督武居正能，編劇根源穗三。今次就跟大家整理一下情報，同埋講下自己怎樣看這套劇的。開始之前，希望大家可以訂閱我們的頻道，還有歡迎留言討論。先跟大家看看流出了的故事大綱先。故事发生在最终决战的两年后，我想最终决战应该是指达结局，本来应该回复和平的地球，怪兽又再次出现。同一时间，世界各地的超古代遗迹都被人入侵，而吉时史力的新队长对一个人展开调查，为了守护大家的笑容，Toliga Dark、Zedo 同埋吉时力的成员向光耀影发出挑战。在预告入面已经见到很多怪兽出场，例如有破坏暴龙、勒索道等等，但细心看他们的眼是没有红色的，即是他们出现的原因不关黑暗巨人士。究竟为什么他们会出现呢？是地球产生异变令他们苏醒，定是背后有人操控着东西？而在剧集的黑暗巨人在整个预告都没有出现到，今次事件又是发生在最终决战的两年后，难道他们已经在结局被 Toliga 消灭或者再次封印，抑或只是预告不影他们呢？超人 Z 和夏川遥辉都会再次出场，但今次预告有一幕是影着超人 Z 的左眼变了一道红色。当年牙刷超人的眼变了一道红色就是被人打伤，但我觉得今次超人 Z 的眼变了红色应该是被人操控，因为他和 Toliga 打起上来，究竟他是不是真的被人操控？如果是，他被哪个操控？是被金套戏的奸角啊，还是谢勒贝罗呢？看回 Z 套剧入面，被谢勒贝罗上身的话，只左眼都会变了红色的。操控他的话，究竟是操控了 Z 定是操控了夏川遥辉？又怎样被人操控？大家期待了很久，想了很久，日古夜古的恶魔 Toliga 终于出场，究竟是哪个变身？留意到预告见悟讲了一句，你不是想要这个星球和平被大家露出笑容的吗？一度讲画面一度影着队长的样子，而队长的样子还有少少凶狠，之后就弹了一句这样的东西出来，再是恶魔 Toliga 出场。难道队长就是恶魔 Toliga 的变身者？他究竟是黑化所以变成恶魔 Toliga， 还是他知道另外一些东西要用自己的方法守护那样东西而变成恶魔 Toliga？新的吉时史力都会成立，而队长是中村优一，其实他会不会先是家？而且新的吉时史力成立是不是为了出年的新超人而铺路？劇場版《超人 Toliga Episode Z》在3月18号日本上映，同时在原谷的收费频道配信，到时劇情自有分晓。你们又怎么看这次劇場版？欢迎留言分享。这条片去到这里差不多了，大家记得赞好留言和分享，还有订阅频道。今天我是钟仔，那我们下次玩些什么呢？你就即刻知道了。这条片到这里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